2024年小卧室这样装，这个卧室只有7平米，以前只能放下床和床头柜，衣柜都无处安放。试试这样做：一、靠墙做薄柜，底下放杂物，台面放书刊读物；二、定制地台床，两边贴软包，舒适又温馨；三、床边利用非承重墙挖壁龛，放各种文学名著；四、另一侧先做矮柜，收纳日常杂物，台面预留插座，还能替代床头柜；五、靠窗定制大书桌，学习看书采光好；六、中间做个小台阶，上下更方便；七、把房门右移60公分，门后做满墙衣柜，顶部放大件被褥，下方全做挂衣区，收纳多又好拿；开放格收纳书籍摆件，底部两个大抽屉，分类放贴身衣物。现在不仅解决了收纳难题，还有大大的学习空间。进入主页查看更多装修合集。